广袤无垠的戈壁滩。本来准备今天在这里待一天的，但是我的快递来了嘛，所以说今天还要继续出发。不过先在这里做个饭，大米快要吃完了，吃了多久了？今天还是土豆、白菜、粉条一锅炖。水怎么这么凉？这里的人们会把这个猪肉叫做大肉，那小卖铺上都是蔬菜大肉调料。戈壁滩上一个饥饿的甲壳虫，送他个土豆皮尝尝。做好了，哇塞，这也太有食欲了吧！好香好香！哎呀，这火里丢俩土豆，晚上吃。昨天烤那土豆还可以。哎呀，好吃。菜里面加点醋也好吃，爽口。他们这里的土豆是好吃，绵绵沙沙的。我以为这些白色的就是这个残留的积雪呢，走近了一看，它其实是那个盐碱地嘛，渗出来的这种像霜一样的东西。戈壁滩上也有鸟，也有野生动物。看到那个灰秃秃的鸟了吗？这边。他估计想吃我的生菜叶子，把我的生菜叶子给拿出来。厨余垃圾对这个戈壁滩上的生物来说都是食物，把这个都放着。那个鸟啊什么的，它都会过来吃。下午3点多，露营地复原，我只留了一些这个厨余的这种没吃完的剩菜。这附近有那个小鸟什么的，他们会过来吃的。今天是清明节嘛，然后高速是免费的。不过呢，我还是准备走312国道，因为那个高速，你看那个车也挺多的。走312国道吧，空了还能停路边歇会儿。在这上面简直爽呆了，爽呆了。I'm crazy, crazy, crazy. 너무 미워 정말 너. 널 절대 다시 안 볼 거야. 미안하지도 않니 다른 여자 만나도 바람을 피워도 다 용서해줬잖아.
的汽油都8块多了。到张掖了，先停路边，我去取个快递。他新疆不包邮，所以提前把这个夏天的衣服都买好了。我去吃个饭，晚上就在这边住了。张掖的话，我需要明天去住个旅店，洗洗澡，身上都臭了已经。吃面吧，还是没有面了。我点了个羊肉汤，他这个送的这个饼真的好好吃。这是羊肉粉汤，给的肉还挺多。味道不错，看着是一小碗，但是因为都是实打实的肉嘛，吃完还是挺管饱的。羊肉挺新鲜，不膻不腥，值得尝试一下。吃完饭了，晚上我就把这个车停在这个城楼下面。它这个城楼也是后建的嘛。甘肃这边每天晚上8点才天黑，然后导致我每天晚上都感觉时间不够用，收拾东西就11、12点了。现在要赶紧睡了，晚安吧。